大家好，欢迎收看《经典传奇》。去过云南的朋友呢，都知道云南的地理位置独特，气候呢情况特殊，民俗文化丰富，因而呢它就产生了许多奇闻异象。那其中最出名的呢，莫过于云南十八怪。哪十八怪呢？随便说上两怪，能让您感受一下。比如，鸡蛋用草串着卖。云南这老乡卖鸡蛋呢，它不像我们用塑料盒装着，而是用这个麦草呢，把这鸡蛋呢编在一起，一串一串的卖。还有一怪，那就更稀奇了啊，说的是三个蚊子一盘菜。这云南的这苍蝇蚊子呀，这个头那都大得出奇，据说呢3只蚊子那就够一盘菜了。这话呢虽然有些夸张，但云南这个苍蝇蚊子和一般地方相比呢，那的确大得多。不过呢，最近呢，云南有个地方的人对这十八怪的说法提出了意见，说我们那儿有样东西比这十八怪的怪得多，所以呢应该改称云南19怪才对。真的假的呀？那咱们赶紧去见识一下。这儿呢是玉溪市江川县的徐家头村，村里呢有一眼泉水啊，是由三个水池呢连在一起的，里面的水呢清澈见底啊，水里的鱼呢也一目了然。您别看这泉水呢丝毫不起眼啊，人家那可是有守护者的，就是这位守泉人赵竹芬。难道这眼泉水它有什么特别的吗？为什么会有人守着呢？您要知道云南呢，它地处高原，到处都是山山水水，那类似的泉水那更是不计其数。可除了徐家头村的这眼泉水啊，也没见哪处的这泉水它有人守着呀，那这是怎么回事呢？难不成这个泉水它就是他们说的云南第19怪？守泉人赵竹芬说了，说这泉水啊不奇怪，但是这里面的宝贝很奇怪。什么宝贝呢？水里的鱼啊。这鱼咱们天天见呢，尤其是这种池子里的鱼，那它能有什么特别之处呢？面对疑问呢，守泉人赵竹芬呢那倒是胸有成竹啊，说你们看仔细点儿，再看仔细点儿。青鱼呢就是和我们湖里边的那个不一样，不一样在哪一个地方呢？它这个鱼头了嘛，它是圆的，鱼呢嘴巴呢它是下边上骨，过去年纪它是蓝色的，蓝眼睛，现在呢还没有鱼鳞，一点鱼鳞都没有，是光滑的。大伙呢仔细一看，嘿，这鱼呢果真和普通的青鱼啊它有点不一样。赵竹芬呢一看大家的表情啊，还行啊，有点上道了，于是呢他又说了，说这些鱼啊虽然长得特别啊，明明可以靠长相博出位，但人家之所以成为宝贝鱼，那靠的那是自家的独门绝技啊。什么绝技呢？亮您想破了脑袋你也想不到，这绝技就是嗑瓜子儿。乔大伙将信将疑的样子呢，赵竹芬呢他就接着介绍说了，说这些鱼啊别的不吃啊，光吃瓜子儿，而且啊他们吃瓜子儿呢也和我们人一样，是先嗑开瓜子儿，然后呢还吐这瓜子皮儿呢。不信是吧？你也可以自己试。那这鱼它怎么会嗑瓜子儿呢，还和人一样的吐瓜子皮儿？那为了弄清这事情的真相呢，记者就决定拿这个瓜子呢试一试。于是呢他就往这水里撒了把瓜子，可没想到水里的鱼呢还挺傲娇，它不像普通的鱼它会疯狂地围上来抢食，而是淡定地游来游去，假装它没看到的样子。那就在记者疑惑之际呢，赵竹芬呢他又告诉记者说了，说这些鱼啊那都是趁人不备的时候吞食瓜子的。哈哈，感情这些鱼呢不但傲娇，它还懂得察言观色呢。果然一段时间后呢，真的有鱼呢就开始吞食水里的瓜子了。可奇怪的是，老半天都过去了，并没有这鱼吐出这瓜子壳啊，那这又是怎么回事呢？就在记者呢开始犯嘀咕的时候啊，惊奇的一幕发生了，水面上还真就零星的浮现了一些瓜子壳。那您可能要问了，说这些瓜子壳它真是鱼吐出来的吗？它会不会是有人撒下去的呢？不可能。从这瓜子撒下去的那一刻起呢，记者就一直在边上目不转睛地盯着呢，它不可能是有人恶作剧偷偷往水里面撒了瓜子壳。
哎，那您可能又得问了，说那会不会是其他的动物在水里面嗑瓜子儿呢？也不会，泉水里面除了这些鱼啊，它并没有其他的动物。那水面的瓜子壳，那应该就是它们吐出来的，没跑。看来啊，赵竹芬他说的没错，这些鱼啊，它真的会嗑瓜子儿。怎么样，这鱼它也能嗑瓜子儿啊？够稀奇吧？难怪赵竹芬呢会把它们当成宝贝，天天守着了。可这鱼它是什么鱼呢？啊，它们又是怎么嗑瓜子儿的呢？那就在记者疑惑不解的时候啊，这赵竹芬呢他又说出了一件事儿，让记者他更加震惊了。他说呀，说这些鱼啊，它不光会嗑瓜子儿，它们还能长生不老呢。哎，长生不老它不是神话里面才有的情节吗？这又是怎么回事呢？原来啊，当地的老人呢都说呀，说打他们出生起，这些鱼啊就已经存在了，而且呢在那个时候啊就没人说得清楚这些鱼它究竟是什么鱼，它们是什么时候出现的，又出现了多长时间啊，一直在这里，一直在我们从小王的时候就在这里了啊，千多年了，从我们几代就有了这条鱼啊。你们见识我存到六十多了呢。更奇怪的是啊，自打村民们见过这种鱼呢，就没见它们长过个儿，也没见过它们排卵繁殖过。最关键的是，泉里呢，它也从没出现过鱼苗或死鱼。但是呢，数十年来，这些鱼它都是一般大小，数量呢，它也没变化过。因此啊，这村民们都说这些鱼啊，那是生不见卵，死不见尸。按照村民的说法呀，这些鱼呢不但它不长个儿，还能不生不死，这些呢都是真的吗？记者呢在村子里面四下打探，却听说了一件更奇怪的事儿。那就是一年有两天，这里一条鱼都没有。每年农历六月份的初一到初五，那泉水里的鱼啊，它都会突然间消失啊，就好像从人间蒸发了一样，一条不剩。更离奇的是，初五过去，哎，这些鱼啊它又会悄无声息地出现，照常在水里悠哉悠哉地玩耍，好像什么都没发生一样。哎，这些鱼呢每年同一时间它都会消失几天，那它们是去哪了呢？啊，又干嘛去了呢？问村民那也是一问三不知。但是呢村民们又说了，说这些啊都还算不上什么，那还有更离奇的呢。哎，是什么呢？这店里拿着笔草也养不活，即使死了也还拿出来呢，猫也不吃，狗也不喂。村民们都说呀，说附近的猫啊狗的呀，他见到这些鱼那远远的他就绕道走了。据说呀还有外地人呢不信邪啊，硬是拉了条狗靠近这些鱼，可没想到那只狗愣是把这绳子挣断了跑了啊，就是他不敢靠近这些鱼。哎，您别说是小动物了啊，就是人也不敢轻易得罪这些鱼。那要是有谁打水他不小心捞到了鱼，那还得恭恭敬敬的把鱼呢送回去。人不能吃啊，吃了就会它传出来了嘛，吃了谁人就吃包包，吃包包就它洪水，洪水你医不好。当地的老人呢教育自家的孩子都会千叮咛万嘱咐的说这鱼那可万万吃不得，吃了准会出事的。哟，会出什么事儿呢？因为有些外地人来看，有些来抬，那抬来可能吃的，马上的吃跑，打针打不好。据说呢，那还是在民国的时候啊，当地的这军阀龙云啊，曾带兵呢路过徐家头村，见这泉里的鱼啊，它长得那叫一个肥美啊，他就不顾当地人的阻拦，他就抓了许多条鱼，狠狠的饱餐了一顿。结果呢，刚吃完鱼，那就出大事儿了。士兵们陆陆续续的就哀嚎了起来，有的闹肚子了，有的发烧了，还有的呢干脆他就晕死了过去啊，十分邪乎。哎，那您可能要说了，说这事儿发生在民国，那是真是假他谁也说不定啊。好，宏宇呢再给您说个近些的。以前就是六七十年代吧，那个生活条件比较差，人吃过。六七十年代的时候啊，这个徐家头村的每家每户呢都很穷，村民呢每天只吃一些野菜过日子，长久的吃不上荤腥。有个年轻人呢他就忍不住嘴馋了，他就把这心思呢就打到了这些鱼身上。
一天晚上，哎，他趁着周围没人，他就到这个泉里呢偷偷捞了一条鱼，三下五除二就把这鱼呢吃光了。可没想到刚吃完鱼，这人呢他就出事儿了，不但腹痛难忍，身上呢还莫名其妙的长出来许多水泡。这个呢慢慢的好点，要了点圣圣香拜拜佛才会好的，你到医院里还看不好。在村里老人的建议下呀，那位年轻人呢连续十多天到这庙里呢去上香祭拜，身上的水泡呢那才慢慢消了。而且啊，那人呢刚好那是两年前才去世了，因此呢他的事情连村里三岁小孩都知道。故事到这儿呢那是越来越邪乎了。我们来总结一下，说这些鱼啊不但会嗑瓜子儿，能长生不老，行踪诡异，吃了呢还会闹病。那这种种离奇诡异的现象究竟是怎么回事呢？哎，就在记者百思不得其解的时候啊，有村民就站出来说了，说这是因为村子里有仙气儿。哟，这仙气儿打哪来的呀？徐家头村的怪鱼是什么鱼？它们来自何方？它们身上种种离奇的现象又是怎么回事？神秘的李家山又隐藏了什么惊天秘密？美丽的抚仙湖又暗含了什么绝世玄机？经典传奇正在为您解密。上节说到，徐家头村呢有一种未知名的鱼啊，身上发生了许多匪夷所思的事情，不但会嗑瓜子儿，能长生不老，人吃了呢那还会闹病等等。可这个村里人呢却都说呀，说这是因为徐家头村呢有仙气儿。哎，这仙气儿从何而来的呢？原来啊，徐家头村附近有座山叫李家山。李家山呢，你看着虽不起眼儿，它里头啊却藏着一个惊天的宝贝。什么宝贝呢？哈哈，是墓葬，还不是一般的墓葬。我这个墓葬里边，它出土了代表了权力的编钟和金腰带，这个是最主要的一点。嗯，然后说还有一个珠贝。珠贝？哎，它所谓的珠贝就是用数以万计的各种金玉玛瑙丽松石把它串起来，然后这个主人去世之后，用这个珠贝把它整体包裹入棺。包裹入棺之后，然后在他的胸前再盖上一个珠贝，他意思就是说他像盖被子一样。李家山墓葬呢不但规模大，出土的宝贝呢更是不计其数啊，各种青铜制品、古兵器那就不说了，里头呢还有古代帝王才有的编钟、金腰带和诸如等啊。也就是说呀，这李家山墓葬它极有可能它是某个帝王的墓葬。哎，那会是哪个帝王呢？根据出土宝贝的年代推测呀，说李家山墓葬的距今它有2000多年的历史。那熟悉云南历史的观众那可能知道，2000多年前云南呢有一个神秘的文明，那就是古滇果文明。据这个墓葬的出土的这个规格等级数量来判定，它有可能是古滇果的某一代滇王。没想到吧，毫不起眼的李家山竟然埋葬了一代滇王。哎，那这和仙气儿它有什么关系呢？李家山这个地方就说我们高原这种冬天嘛都是有雾有霜的，但是李家山那个地方到了冬天是没有雾也没有霜，它的应该说是气温很好的。作为当时的帝王嘛，他选择这个墓葬的话，他应该是选择风水比较好的地方来作为他们的墓葬来地方来葬。可能是说因为我们这个李家山这个地方的它的坐势很好，它是背靠多依山，面对我们的江川坝子，然后它其实它那个后面那个山就像一把交椅，像一把椅子一样的，里面还有扶手。所以说可能李家山这个地方的山形坐势很好，再加上没有雾没有霜啊，就有可能是当时古滇国这种滇王选择墓地的一个重要原因之一。听明白了没？就是说呀，当年滇王墓葬他之所以选择在这里，他就是因为这里风水好，他有仙气儿。那除了李家山外呢，徐家头村边上他有个湖叫抚仙湖，那这抚仙湖底他也埋葬有这个秘密，一座水下古城。有考古学家推测呀，说这座古城的距今它也有2000年的历史，而且呢规模呢十分惊人，由8座建筑组成，还有几座建筑呢十分庞大啊，光是一座神坛底座它就有63米，高呢21米。
您想想，2000年前的建筑啊，宽63米的神台，你想他也知道啊，这座水下古城，它肯定它不是座小城。有专家呢就查阅史料发现，说2000年前古滇国的国都一夜之间它就消失不见了，很有可能那是遭遇了地震，沉落了湖底。因此啊，不少专家呢都推测说呀，说这座古城呢极有可能它是古滇国的国都。没想到吧，偏僻的徐家头村，一边呢它是一代滇王的墓葬，另一边呢还很可能它是古滇国的国都。那无论哪一个，那都足以证明徐家头村它是一个无可挑剔的风水宝地。所以啊，村民们才会说徐家头村那是有仙气儿的，而这泉水里的鱼它又很离奇，那也就被他们称为神鱼了。为了给神鱼一个舒服的家，那村民们呢还把泉水呢装修了一番，在那儿呢建了庙，塑了像，还取名神鱼泉。每天呢村里都有不少人呢他要到这儿来上香祭拜。看来啊，这些神鱼呢在徐家头村的地位呢还挺高。可是这些神鱼它是什么鱼呢？它们又从何而来呢？这种种离奇的现象那又是怎么回事呢？为了解开神鱼之谜呢，记者就联系了江川县水产技术推广站的工程师张四春。张四春呢常年和这鱼打交道，对江川县和各种鱼他再熟悉不过了。可没想到他见到了嗑瓜子的神鱼之后呢也傻眼。张老师，这个就是他们当地说的这个会嗑瓜子的鱼，你之前有听说过吗？是的，听说过。嗯，您是听他们是怎么说的？喂瓜子，这把里边的米吃了，还他壳还吐出了，反正也听说的时候，反正有点奇怪。嗯，张思春呢，对于这个神鱼泉的神鱼啊，早有耳闻啊，却一直呢没有机会研究。那他一到神鱼泉呢，就迫不及待的就研究了起来。可他围着这神鱼呢，来来回回转了无数圈了。估计这里头的神鱼呢都快被他给转晕了，但结果呢，哎，他也没看出这些神鱼它究竟是什么鱼。其实啊，这也是情有可原的啊。张四春呢，他当时呢他是站在围栏外研究神鱼，很多细节呢都看不大清。于是啊，哎，他就提出来啊，说要捞出一条神鱼拿上来好好研究。可没想到他话呢还没说完，守泉人赵竹芬他就大叫了起来，说不行，谁都不能抓我们的神鱼。看这赵竹芬当时的这样子呀，就差拿一把扫把哈，把这张四春呢给赶出去了。看来啊，捞神鱼出来研究的这个想法呢，那肯定没戏。那接下来该怎么办呢？就在张四春他靠在这围栏上扒拉着头发啊，思考着下一步计划的时候呢，他突然注意到水里的神鱼啊，他一直在这洞口呢进进出出，有些神鱼进去了很长时间呢，他都不出来。于是啊，这张四春呢他就怀疑说，这洞口里边啊，说不定呢别有洞天呢。张四春呢他就四下打探，才发现果然这洞口里边它有一条地下河，是直接通往抚仙湖的。这个鱼呢是来自很早以前呢，是来自抚仙湖，就是那地壳运动呢，抚仙湖下沉呢，这个鱼走了在这个地方。哎，那既然这些神鱼它是来自抚仙湖，那这抚仙湖里它会不会还有神鱼呢？那如果有，那神鱼泉的这个鱼不能抓，那抚仙湖的鱼那总能抓了吧？那抓到鱼，那不就能够解开神鱼之谜了吗？想到这儿呢，张四春呢他就立马激动了起来啊，他带着记者这个紧赶慢赶的就来到了抚仙湖。可一到抚仙湖，哎，他们又开始犯难了。您说这么大个湖泊，你说上哪才能够找到神鱼呢？总不能潜到水里一条鱼一条鱼的来找吧。就在这时呢，哎，张四春呢突然想起来了，说这抚仙湖呢有一个专门培育珍稀鱼类的养殖基地，说不定那儿会有神鱼呢。于是呢他就决定到那儿去碰碰运气。哈哈，您猜怎么着？没想到他们在养殖基地里面还真找到一种鱼，还长得和这个神鱼呢像极了。那么张四春找到的鱼和这神鱼它是同一种鱼吗？神鱼的身份谜团能顺利解开吗？徐家头村种种离奇的传闻背后又隐藏了什么样的故事呢？
专家探秘能揭开神鱼之谜吗？神鱼嗑瓜子的真相究竟是什么？种种离奇古怪的传闻又到底是真是假？经典传奇正在为您解密。上节说到，张四春呢和记者呢在抚仙湖的一处养殖基地啊，找到了一种鱼啊，和这神鱼呢长得像极了。那鱼它是抚仙湖啊特有的这个珍稀鱼种，叫云南倒刺八。云南倒刺八呢，因这背鳍上呢有一根隐藏的倒刺得名。它们的身体呢长而扁，喜欢生活在水底层的这个乱石种。那近年来啊，由于这个捕捞过度、水质污染等原因呢，云南倒刺八呢濒临灭绝，因此呢很少有人呢认识这种鱼。无论是生活习惯还是模样，这云南倒刺八呢和这神鱼啊还真有几分相像。可是仔细对比两种鱼呢，可以发现它们之间呢那还是存在一些区别的。首先呢，这云南倒刺八的这个头呢长而尖，神鱼的头呢却更圆一些。其次啊，两种鱼的这颜色呢也明显不一样，神鱼的颜色呢更黑些。哎，那这些神鱼它到底是不是云南倒刺八呢？为了确定神鱼的身份呢，张四春呢特意请教了专门研究云南倒刺八的这专家，最终啊确定神鱼它就是云南倒刺八。哎，那您可能要问了，说既然它们都是云南倒刺八，是一种鱼，那怎么会长得不一样呢？虽然说它同属于一个种，但就是说它鱼生存环境的不同，还是有一定的差异。也比如说抚仙湖里边的鱼，它的从头型上来说，它抚仙湖里边的头型要尖一点，可能是长期在大水体里边，它要快速游泳的原因。还有就它颜色的差别，可能就是抚仙湖里边它水比较深，最深的时候它深的是150米左右。还有它这里就几十公分的水，就长期阳光直射。还有就是云南的地方的紫外线比较强，所以它颜色上有差别。故事到这儿呢，总算是解开神鱼的身份谜团了。那么接下来呢，那就该破解这神鱼嗑瓜子的谜团了。那既然神鱼泉的这倒刺八它会嗑瓜子，那么抚仙湖的倒刺八它应该也会嗑瓜子吧？那如果知道了抚仙湖的这倒刺八它是怎么嗑瓜子的，那么神鱼嗑瓜子的谜团那不就被解开了吗？想到这儿啊，张四春呢他立马就取了瓜子儿，拿着抚仙湖的倒刺八试验了一下。可没想到很长时间过去了，他们都没有吃水面的瓜子儿。看来啊，并不是所有的倒刺八呢都会嗑瓜子儿。那么神鱼泉的这倒刺八它为什么会嗑瓜子儿呢？可能当地人都把它奉为神鱼，都把自己喜欢吃的用来喂它，长期形成了习惯，生物的一种适应性吧。菜叶子还有水草都会吃的。为了验证自己的猜想呢，张四春呢在征得了村民的同意后啊，往这神鱼泉里面丢了一些菜叶。没想到这一次啊，神鱼们是完全不傲娇了，疯狂的围上来抢食啊，就好像饿了好几年一样。看来啊，传说中的神鱼呢，它并不是只吃瓜子儿的，它们呢还是遵循着自己的本能，会吃水草之类的食物。可是呢，徐家头村的村民呢，只给他们喂食瓜子儿，那为了活下来，他们也不得不天天嗑瓜子儿。可是呢，他们怎么会和人一样啊，这嗑开瓜子儿，并且吐出这瓜子壳的呢？张四川呢检查过，倒刺八的这口腔中呢，并没有牙齿之类的器官呢，那没有牙，那怎么能嗑开瓜子儿呢？为了弄清楚事情的真相，张四春呢将一条云南倒刺八啊送到了专门的机构呢去解剖。这一解剖呢才发现，云南倒刺八的这口腔里面它没有牙齿，但是呢它的头部两侧却沾了牙齿，而且呢凑巧的是，它的牙齿呢刚好挨着这个颅骨的一个角质垫。那张四春呢他仔细琢磨了这神鱼吐出来的瓜子壳，终于他得出了神鱼嗑瓜子的谜底。磨出来的。磨出来的。嗯。怎么看的？你看久了，它咬了就久了，皮都不摘掉了。哦，就这个上面的颜色。上面的皮啊，颜色都不摘掉了。所以说，它这个鱼，这个瓜子可能是这个鱼磨烂的。磨烂的。
它跟人嗑瓜子还是不一样的。不一样，不一样。它那个是，人是有牙齿，它那个嚼牙齿是叫咽齿了，咽齿上还有一边咽齿跟那个脚趾层一磨了嘛，磨了也还就半根火磨了它。原来啊，倒刺巴呢，它吞食瓜子后，它会通过牙齿和这角质垫的不断研磨，把坚硬的瓜子壳呢磨烂之后呢，再吞下瓜子仁儿。那通过上下颚的动作，将这瓜子壳呢就吐出来。好了，神鱼嗑瓜子的谜团呢，那总算是水落石出了。那么发生在神鱼身上的种种离奇现象，那又是怎么回事呢？哎，咱先说说这长生不老吧。这个神鱼泉里的鱼，它真的能长生不老吗？那如果不是，那为什么神鱼泉里面它没有鱼苗和死鱼呢？而且它们每年都会离奇失踪，那又是去哪了呢？因为在福建府里边，富婆里边产卵的云南倒刺巴，它是到产卵季节的时候，它都要找一个地方，不是哪里都产，都是比有流水的这地方，或者是在它在府里边都是。他要做窝，就是死不见尸，所有的鱼好像就是说，都还没听到过说的哪一个鱼就是说老死了，看不到。一般就看见死的都是被病死的那一种。所以说鱼你在江湖里面也看不到说是死了说自然死的，你看到尸的都没有，都只是看到的都是病死了的那一种。冯宇呢，吃了这么多年的鱼了哈，也是头一回知道鱼不会自然死亡。也就是说呀，鱼呢它不像我们人一样会老死，它只会病死。而神鱼泉里的云南倒刺巴被村民们照顾的那甭提多好了，它自然不可能病死。它们产卵的时节呢，它也就是它们消失的那五天啊，又沿着地下它游到了别处才产卵的，所以啊，这神鱼泉里面才见不到鱼苗和死鱼。好了，现在呢只剩下最后一个谜团了哈，猫不吃狗不闻，人吃了要闹病的传言，那到底是真是假呢？这一个恐怕是对比较崇拜这一个仪式，也就是心理作用说法，应该它这是水是可以人饮用的，然后是它喂的都是菜叶瓜子什么的都是人吃的，应该说按照这个来推断，应该说是活球的推断，应该说人吃了应该是没问题的，只是说在这里的，因为人们太崇拜这一个，也就觉得说吃了以后可能心理上的作用也有一些吧。张四川呢查阅了当地的县志呢，才发现神鱼啊，也就是云南倒刺巴，在这神鱼泉呢已经生活了600多年了。最早呢是因为江川县它盛产瓜子儿，总会有这瓜子儿掉到水里，这时呢刚好有人发现水里的鱼呢它会嗑瓜子儿。一时觉得新鲜，就不断地给他们呢喂食瓜子儿。很快呢，这个鱼嗑瓜子儿的事情它就传开了，而且呢越传越离谱。后来呢，又在李家山他就发现了滇王母葬，在抚仙湖发现了水下古城，而且啊，这个神鱼身上的一些现象呢的确古怪，他没法解释。于是呢，综合一下，村民们就只能把这些都解释成神鱼了。好了，今天的故事呢就是这些。每周日晚21:15，江西卫视《江中猴姑带着爸妈去旅行》第二季，性感女神柳岩、hold 住姐谢依霖、荧屏硬汉杨志刚、百变花美男孙坚、型男印小天、五位明星全新出发，带着爸妈玩转年轻。